今天我们来学一首非常简单的歌，保证你一天学会，就是最近超火的《白月光与朱砂痣》。首先你看到我的钢琴上有写着 A 到 G 的字母，音乐呢只有用到七个字母，过后又重复 A 到 G 这样循环着。接下来你只需要记得四个字母，就是 A F G C， 因为这首歌呢只用到这个四个字母就能弹唱了。 OK， 那么左手呢切记啊，小指也是重复着 A F G C， 并且每一个都是一三五的状态。比如 A， 我就把小指放在 A， 然后一三五弹下去，就是这样。然后你也可以变很多花样，比如，又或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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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OK， 我现在示范给你看看。A F G C， 从前的歌谣走在指尖绕，得不到的美好总在心间熬，白帆里无处抛，文字写也抹不掉，触不可及刚刚好，人绝天长让人恼，白夜光在朱砂痣就难消，你是否能知道？窗前的明月照，你独自一人远眺。白月光是年少，是他的笑。学会了吗？